你知道为什么古代兵商大都没有好下场吗？因为他们干的都是损阴德的暴利买卖。冬天河里的冰块一文不值，甚至没人多看一眼。可兵商靠着这老天爷白给的冰，夏天就能换数两白银，利润翻上100倍，比范思言还狠。不用挥汗种地，不用熬夜纺织，仅凭藏兵卖兵就能赚出万贯家财。这是真正的空手套白狼。我是兵商陈万贯，本是个一无所有的家奴，爹娘在城里最大的兵商张老爷家做工，39严寒还得去湖面凿冰运冰。我从小就在冰窖口扫冰碴子，滴水成冰的天气，我手脚全是脓疮，每扫一下都钻心的疼。那时我不懂为何我们冻得要死，张老爷却在暖阁里笑。直到盛夏，见他在厅堂摆出冰山，平日趾高气昂的权贵为了蹭凉气，恨不得把银票塞进他袖子。那一刻我发誓，我也要过这种日子。为了翻身，我把张老爷那个心软的独女张玉荣骗到手，甚至入赘做了上门女婿。婚后不久，他拿出了传家宝藏兵秘典给我，这本书里都是行业机密，我学到了不少东西。选址必选极阴之地，窖挖3丈，密封时要在底层铺稻草，4壁还要挂芦席隔热，顶上封3尺黄土，还有个存3卖1的规矩，夏天想卖1000块冰，冬天得填3000块。别觉得亏，冰块哪怕化掉大半，利润依旧有90%。毕竟原料是从湖里白捞的，夏天卖的却是天价，这简直是老天爷硬塞的黄金。技术到手，张家人就没用了。趁着验货的时候，我把张老爷推入了窖坑深处，几百斤重的冰块随即压下，神不知鬼不觉。对外我哭着说是失足，冰窖从此就归了我。我太想赚钱了，可张玉荣却不开窍。我想深挖扩窖存更多的货，他说挖深了地基不稳会出人命。我想搞预售，他骂我投机取巧。既然挡了我的财路，我就设计诬陷他不守妇道，将这对母子扔去穷乡僻壤。没了拦路人，我彻底放开了手脚。你们不知道这行当多暴利，古代没空调，7、8月日头毒得像火，在高温面前众生平等，皇帝富商也热得想死。这时候谁手里有兵谁是爷。我先贿赂河防官，拿下独家采兵权，从此垄断全城，换着法子收割所有人。那些达官贵人，我就赚他们的面子钱。我把最透亮的民兵送进王府，富人宴客时，桌上没个冰剑是寒酸，堆作冰山才算气派。这冰只需要几文钱的人工成本，我卖到1两银子，他们还抢着买，因为买不到就会丢人。穷人的钱我也赚，蚊子腿也是肉。碎冰渣混上糖水做冷原子，几文钱1碗，全城几10万人天天喝，每天流进我兜里的铜板比印钱还快。剩下的脏冰、墨冰照样失保，我把它卖给肉铺余杭，毕竟没我的冰，货半天就臭。我还搞起了冰剑车运南方荔枝，利润比范思言还高。为了提前圈钱，我还盘活冰票，货还没采，钱已到账。我拿这钱买地雇人，空手套白狼。等到夏天，知府都得给我让路，毕竟断供3天，他日子都过不下去。好日子独享10几年，可人顺久了就狂了。那年夏天，城里冒出个卖消食冰的年轻人，他在街头表演点水成冰，还用低价冰块来抢我生意。我急了，为了继续赚大钱，我搞起价格战。我扩建冰窖，无视工匠挖3丈是极限的警告，逼着他们赶工挖到4丈深，还把排水沟堵了一半，就为多塞2万块冰。那年大暑，暴雨下了3天3夜，我正算计着怎么整死对手，突然地底一声闷响，紧接着地面塌陷，10几万块碎冰混着泥浆像洪水一样冲出，瞬间冲垮了周围的民房，还淹死了人。官府严查，我散尽家财才保住命，结果却成了过街老鼠，身无分文。废墟中，那年轻人拿着藏兵秘典走来，他是我当年扔掉的儿子。他告诉我，消食制冰只是诱饵，他故意低价激怒我，利用我的贪婪，逼我违规深挖。冬天又到了，我这曾经掌控全城温度的人，如今连盆炭火都买不起。我缩在废弃冰窖里，临死前看着满地冰碴，终于明白，
世上最冷的不是冰，是人心；最热的不是夏天，是欲望。我这一生靠兵起家，最后竟冻死在冰天雪地，